医学中心里面不是有 X 光吗、嗯、不是有电脑断层吗，对，不是有超音波吗，啊我们家全部都有啊，而且还那精密度还更高，只是我们不是对人，我们是对对电子产品、医学中心来讲是不是也有很多的所谓的医生、嗯、哦，那我们这里面其实也有一些类似医生的这样一个角色，今年就好了，会好很会非常好，到年底会非常好，会非常好。产业人物关心产业动态，大家好，我是王丽娟，我是余维斌，是，今天我们邀请到了怡特科技董事长，也是创办人余维斌余董来跟我们分享这家公司呢，经过了这个。真的是心脏要很强哈的一种创新以及这个变革，如今呢真的是越来越好。余董是不是跟我分享一下？嗯，其实我们在过去两年，其实我们做了一些在整个怡特做了一个比较大的一个体质的一些调整啊。那这个东西呢，我们主要是着重于在未来五年甚至于十年的一些布局，是啊。然后我们也同时呢，把我们整个集团里面去 focus 在一些比较 entry value 高或者说毛利比较高的一个东西，我们去同时去聚焦然后来做。今年上半年度来看，其实可以看得出已经慢慢的有些转型，而且其实连整个订单呢都是产生蛮大的效益，是、哦、所以这个部分我们觉得还蛮欣慰的。这样真的是，其实想跟大家分享一下，丽娟认识怡特科技这家公司是在很多很多年以前，我参加台积电的技术研讨会，那时候我就很认真的在做笔记。那我身旁有一位这个，我觉得他是高科技里头的这个高手，他就想说这个记者在干什么呢？一直写字啊，一直在做笔记。他后来就好心的点点我说：“哎，你认识一家公司叫怡特吗？”我说：“嗯，不认识。”哎，那时候你们公司还在埔底街。哦，是，对。然后。这位好朋友他就推荐我说，你要去认识一下这家公司，这家公司是技术含量非常高的，而且在很多的 IC 半导体有创新的研发的时候，哎，都很需要你们的技术服务。所以是不是请余董用很浅显的方式来跟我们的朋友介绍怡特科技是做什么的？一般我们都听 MARAFA， 到底这些分析验证是什么样的工作？怡特科技成立了26年，我们大概目前来讲大约提供的这个所有的服务项目大概有将近600个服务项目。怡特科技其实是锁定在电子产业里面两个核心。第一个就是说，我们其实是跟广大的这个半导体公司，特别是晶片公司，去协助他们做晶片研发速度加快这件事。大家都知道研发速度是非常重要的，是、那我们这里面提供各种解决方案，帮忙让他能确认下一个版本不要有问题，或者是能够加速的能够开发出来。是，第二个核心就是说，我们让他的这个产品开发出来的时候，能够尽量的这个它的这个品质或质量，它事实上是可以更没有问题。我们是锁定在这两个东西，就第二个就是在品质方面，所以一个是让它开发的速度更快，对，一个是品质更好。是的，是的，是的，就是品质确认要没有问题，然后甚至它的寿命，它的工作的环境是没有问题的。那而因为这样能够取得客人的信任，说这个它的做出来的产品是品质是好的。是，那我们锁定这两个核心，那针对这两个核心呢，提供出各种各样的服务项目。那我们认为这两个东西其实是客人最关心的议题，就是产品要好，然后早点开发出来。它对应到整个这个半导体产业来讲的话，其实就有分类，就是 IC 设计公司、晶圆代工厂，还有就是封测厂。所以从上游 IC 设计到 IC 的制造，到 IC 的封装测试，全部都你们都是服务得到的。对对对，事实上应该其实是更广的了，包括说是品牌公司啊，哈 ，PC 板厂啦，那些，我们客人有将近快要10000家的B2B 的客户，10000家，10000家应该是，如果是以 B2B 电子公司，我们应该是全台湾最多的啦，就是客户群是最多的哈、哦，就是说，大概除了他是做软体的哈、哦，就是他只有做软体的那样的公司，我们可能比较服务不到以外，其他的大概都跟我们有关系，只要是硬体的，就是他是有洗的东西，大概都。我们都会有需要，原因是因为
你不管在哪个环节，举个例子好了，比如说你哪怕你就算你不是晶片，你说你这个东西这个晶片将来上到 PC 版的、哦嗯、然后组装，那这个供应链如果有问题的时候，他要去找人来去验证说，哎，这个东西到底是晶片的问题，还是 PC 版的问题，还是这中间连接的问题，还是什么什么问题，那我们应该都还是有办法去解决的。当然我们也是最好的，变成最好的一个就是第三方啦，就是说尤其是在这个代工的过程中，如果说哎大家有争议、哦、比如说我已经设计好交给你、啊、对对对，那到底是我的问题还是对方的问题、啊、对对对对对，那这个时候其实大家其实在产业里面大家都是想追求一个真理的、哦嗯、那我们在这里就是尽量去提供一个客观或者是一个具体的一个所谓的答案、哦、那这个答案当然因为这里面除了要有很多很多人要有很多的经验以外，我们大概有1000个员工在台湾提供24小时的服务。有时候人家讲说、啊、那怡特科技到底做什么，我们其实用比较简单来讲就是电子产业的医学中心。哦，电子产业的医学中心、对对对，比较像是这样。那你会讲说医学中心你们不是有 X 光吗、嗯、不是有电脑断层吗，对，不是有超音波吗，那、啊、我们家全部都有啊，而且还那精密度还更高，只是我们不是对人，我们是对电子产品、对产业别来讲的话，就是说医学中心来讲是不是也有很多的所谓的医生、哦、那我们这里面其实也有一些类似医生的这样一个角色、哦、那其实是来当客人的问题如果、就是有疑虑或者问题的时候，我们其实是可以跟他们来讨论，然后来提供看用什么方式 来解决。那大家都知道现在未来来讲的话，不管是 5G 云端 server data center AI 像物联网电汽车、电子的什么东西，其实都会有大量的所谓 的晶片的需求，是、哦、就下一世代的科技其实都会有，那这个东西呢就会带动我们的也会再进一步的去成长，是、哦、所以我们也蛮乐观未来的那个需求了，也是为什么我们现在接单量一直在往上增加，那员工人数也一直不但没有就是没有受到那个疫情的影响，我们还一直在真人，只说今年真人好像比较好真人、啊、今年比较好真人因为可能是疫情的关系我不知道，是对，其实跟朋友分享、嗯、今年呢丽娟参加了怡特科技的股东会，那股东会里头我们非常非常的惊讶，说哇怡特科技跟台积电一样宣布了说这个每一季哦它都要派发股利，这代表什么，这个意义很大的，这代表这个公司对于它展望未来的这个营收获利都非常有信心，这一点我今天终于碰到您本人了，于董是不是跟我们分享一下为什么对未来的展望这么看好。是，第一个我们就是说这个刚刚其实有提到就是说因为科技的演化啊，因为很多的需求是硬需求的，所以我们可以很明确的看到其实那么多的这样的一个晶片、哦、其实会不断的被产出出来开花了、哦、就是量变多、嗯、就是新的设计量对对，就你我举个例子，比如说你像一台汽车里面的电动车可能里面需要几千种 的晶片，举例那每一颗晶片都需要的分析验证、哦、对那你说5G 大家都知道嘛， 5G 里面有很多的晶片对不对、哦、当然我们不讲大或小，大公司当然就验证的会更多一点，那云端里面的当物联网或者是5G 这个东西，其实大家以后的这种记忆体里面很多东西这种资料都基本上都会存在云端了，那云端里面就会有很多的这种 data center， 那 data center 里面其实你可以看到都是晶片对不对，需求就很多，而且这些晶片还特别要求它跟 consumer 消费用的晶片又不同，是的，这些晶片还特别要保障它的品质，是的，所以它价格也比较贵，就是 server 要用的晶片它得要非常讲究品质，是的。那我刚刚讲其实那么多的好像这是未来的需求是很大的这样子，而且你们也已经准备好了，之前你们这个很多的投资，我们之前的话就是一些当时为了这些东西我们要提早做准备，所以其实不能说全部都完成了，应该是说其实我们的产能还有一定的程度，嗯，那这些东西应该可以支撑让我们可以未来来讲呢，我们资本支出的力量可以稍微不用那么快，可是呢我们营收也会继续成长。第三块就是说我们其实是接下去我们公司的布局会是更着重于在一些设计服务的一些解决方案，设计服务的解决方案、嗯、对对对，就是我们希望能够尽量是多建置一些懂软体的人，嗯，然后帮客人去在软体端来讲去协助客人，然后他解决他这个在一些应用端的一些问题，然后或者是配合他需要的一些硬体的东西，这个东西我们现在正在规划，然后
一个 project 一个 project 的方式在运作，我们觉得毛利其实还是不错的。所以你们已经 far beyond 过去所做的 MA FARA 的 business， 你现在已经又往 total solution 的这个领域又更完整。然后我们也是会跨到全球去运作。然后另外就是我们原来的这个在新厂这个东西，在做那个这种一些比较 discrete 独立元件的这些高阶经营孵化的一些并卷事业，也逐步的成长上来，这样子应该可以一起未来在有限的时间之内就会让它开始获利，这样子。是，刚才于董提到这个高阶的晶圆孵化的这一块，也是怡特科技呢这个重金投资是所就购买了一个新的厂，就是二厂。那这个新的 business 呢，是不是请于董很简短的跟我们分享一下？是，我们听说现在这个已经部件完成了，业绩都越来越好。是，就是因为我们觉得说，有一个生意，我们觉得是未来的一个趋势了，就是说，在一些比较高端的这些晶圆的孵化哈，不是一般的，就是特别薄或者是说比较高端的这样的一个晶圆孵化的东西，其实也隐含了一些商机。那这个商机呢，其实有一些是在云端，那有一些是在像电池类这些锂电池什么这些东西 sensor 或者是就感测器对，都有一些比较 niche 的这些东西。那刚刚讲电压 sensor 或者这些，其实我们发现到说，其实它是有一些可以有效的去可能可以节省一些它的这耗能那耗能这些事情就是我们讲说刚刚讲节能的电子零件这件事情是未来一个趋势，是比如说你是手持式的，总是希望你的东西是尽量能够省用久一点对对对，是这个概念。或者说你看，就算你是用这个云端的 data center， 也是希望因为耗能，那整天在插电嘛，那如果能稍微耗一点电，那久了以后其实也是还是不错的这样子追求省电，所以国化是追求省电的手段之一，其中之一那就是也是一个方法之一的。那另外还有散热二厂的将来的方向，主要的还是在一些比较高端的东西一些刚刚我们讲这些方向，它的毛利呢，我们希望它是走的路呢是尽量是不要是只有所谓的孵化这件事情的，而是带动了整个就是独立元件的制程全方面的，所以它走的东西也是一个全球方面的概念，而不是单纯的只有孵化。但是如果只有孵化的话，我们会是走比较高端的，这样高端对对对，所以这样子就会比较entry barrier 就是门槛高一点，门槛高一点，那这样子毛利就高，就比较不是大家会去在价格上去竞争，对，而是强调说是在附加价值，对，能够帮到客户的。传统的 VGBM 就是孵化的东西，我们没有在做了。所以认识于董以来，让我体会到他在这个用心经营跟代理怡特科技的过程当中，一方面是策略思维，二方面呢是随时的去体察，去了解客户需要什么。对不对？而且我今天才知道，于董非常照顾员工这个他希望他们能够多多的做运动，听说每天走5000步这个一个月下来，你也是吗？你也是吗？我还有领到那个 7-Eleven 的那个500块钱的那个，就作为奖励，对不对？对对对，你看我肚子已经消下去了，这挺好的。就是说每个人每天只要走了5000步以后，统计一个月了，对不对？对。然后你就会去抽奖，你就抽到一个礼券。那听说这个得奖率很高，对。那如果你再累积了3个月。那抽更好的，听说那个什么 iPad 呢，所以我好想去怡特上班。好，今天主要是健康了，健康了。那希望大家就是健康很重要嘛，健康很重要。然后大家要就是公在公员工在公司，第一个要健康，第二个我们希望他是开心的，开心的，然后有热情，这是最重要的事。太棒了，太棒了。也非常尊敬表示钦佩，就是于董带着怡特科技这个一路走来。那当然前2年这个资本支出蛮高的，这个看起来负债比较重，但是今年就好了，会好，会非常好，到年底会非常好，会非常好。好，真的很恭喜于董，好，怡特科技越来越好，谢谢您，开心，谢谢您今天的分享，谢谢，也谢谢各位好朋友您的收看，产业人物哇 people。跟我们一起关心产业动态，产业人物哇 people， 谢谢各位朋友的支持以及鼓励，也欢迎您订阅、按赞、留言、分享，让我们一起为产业加油！